您正在收听的是 KKOES 华语公共广播电台的本地新闻，我是孟梅，我是镇江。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西雅图都会区房价上涨速度趋缓；微软首席执行官纳德拉抛售价值 2.85 亿美元股票；华州计划保护和重建200万英亩森林。下面请听详细内容。根据标准普尔公司刚刚公布的凯斯席勒全国月度房价指数，西雅图都会区的房价上涨速度开始出现减缓的迹象，主要体现在9月份的房价指数和8月份几乎持平，改变了长期以来房价一路上涨的势头。标普公司的凯斯席勒月度房价指数在业界颇具权威性，它是通过追踪美国20个主要城市的月度房价变动得出的统计数据。分析家们认为，目前还不能确定房价的走势是否已经来到了下降前的拐点，只能说现在竞争房产的激烈程度不像几个月以前那样火爆，大多数人相信房价会在现在的高位持续相当长一段时间，因为供求之间的矛盾依然相当尖锐。以金县为例，目前当地市场上挂牌待售的房产总数只相当于2个星期的销售量，一般认为上市房源数应该达到市场6个月的销售量，才会在供求之间保持平衡。也有人认为，眼下房价上涨速度趋缓只是由于季节的因素，因为传统上秋冬季是房市的淡季。微软首席执行官萨迪亚·纳德拉上周出售了价值 2.85 亿美元的微软股票。一些分析师怀疑，抛售股票是为了避免未来市场低迷，或者为了减少缴纳即将生效的华盛顿州资本利得税。根据微软提交给联邦证券交易委员会的文件，纳德拉于11月22号至23号出售了83万多股股票。在周二的一份声明中，微软发言人表示，纳德拉出售股票是出于个人财务规划和投资分散化的原因，并且补充说，兼任公司董事长的纳德拉致力于公司的持续成功，他的持股数量大大超过董事会的要求。此次出售股票似乎是纳德拉自2014年被任命为 CEO 以来规模最大的一次。Inside Score Verity 公司研究主管本·希尔弗曼表示，纳德拉可能希望最大限度地减少纳税，包括即将在2022年1月1号生效的华盛顿州资本利得税，以及国会正在讨论的新的联邦税。根据微软的财报，在2021年财政年度，纳德拉的总薪酬达到了4990万美元，其中有3300万是股票。根据新的华州资本利得税，资本利得超过25万美元的部分要交 7% 的税。此次出售的时机似乎也恰逢微软股价的近期高峰。除了纳德拉，最近还有几起备受瞩目的内幕股票出售，包括特斯拉首席执行官埃隆·马斯克从11月8号以来已出售了价值102亿美元的特斯拉股票，亚马逊创始人杰夫·贝佐斯在11月出售了约33亿美元的亚马逊股票。华州自然资源部计划加强对华州境内森林的投资，在2024年之前保护和重建200万英亩的森林。这项名为保持华盛顿州长青的行动旨在发展和保护基础设施，使华州能在乡村和城市都保留森林和绿树。这包括避免森林砍伐的资金和战略、苗圃开发以及保护和重新恢复华州森林的大量技术投资。100万英亩土地需要种植4亿棵树。公共土地专员希拉里·弗兰兹在11月30日的新闻发布会上说，这意味着从每年生产850万株幼苗增加到了2000万株。保持华盛顿州长青行动是华州第一次建立强制措施来保护公共土地和私有土地上的森林。关于保护私有土地上的森林免受开发破坏的问题，弗兰兹弱化了政府收购在其中扮演的角色，并表示还有华州信托土地收购、发展权转让和税收减免等其他策略。
以上新闻由镇江孟梅为您播报，感谢您的收听。